酒店外车水马龙，招牌霓虹灯依旧闪烁。台版林葛事件还没落幕，酒店生意丝毫不受影响。但余姓酒店小姐怎么会离奇坠楼？街坊邻居已经交头接耳，许多不可思议的传闻。十楼啊，才跳一个在公车这里啊，然后才隔不到一个月，昨天又发生那个，我说然后是俩高铁啊那。警察大人呐、啊，对，常常来临检呐。哦，对呀、啊，所以你那五一罐呢？有那个正义的那个应该就把它压过去了。大楼发生坠楼意外早就不是第一次，让整起事件更添离奇。比较晚上灯红酒绿的场面，白天就是个平凡的大楼，反差很大，更让许多人引发毛毛的联想。特别是余姓酒店小姐生前最后影像，原本一头黑长发走出门外时，被青绿色灯光照在脸上，连头发都变成银绿色，气氛变得相当诡谲。同时她披头散发，神情恍惚，打着赤脚在酒店内游走，最后竟然走向肮脏的楼梯间离奇坠楼，同时间绘声绘影说她仿佛被某种东西牵走，种种诡异说法在酒店不胫而走。只是余姓酒店小姐告别式刚过，家属还没从悲伤走出，积极为死者挖掘真相，现在就传出各种揣测，让整起死亡事件变得更加扑朔迷离。记者黄祖啊，李学耀、周冠仔、SNU 小组桃园报道。